拍视频嫌自己的声音不好听，或者是不方便用自己的真人声音来出镜的话，那么剪映有一个功能非常好的，可以帮助到大家。Hello， 大家好，我是米奇妈妈。今天呢，我要跟大家分享剪映的一个功能，就是声音效果这个功能。这个功能呢，就是针对于一些小伙伴拍视频呢，他嫌自己的声音不好听，或者是不方便自己真人出镜，用自己的声音来录视频的这种情况。好，废话不多说，让你给我点赞，我们直接以操作的方式为大家讲解。好，首先我们导进来我们提前拍摄好的视频，给大家听一下这个原声吧。拍视频嫌自己的声音不好听，或者是不方便用自己的真人声音来出镜的话，那么剪映有一个功能非常好的，可以帮助到大家。好，这个是视频的原声音。好，我们点击一下这个视频，在下面找到音频分离。注意了，我们要找的是这个音频分离这个选项。不是这个人声分离啊，大家就是一定要注意一下，千万别点错了。我们选择音频分离，这样呢，它里面的视频当中的音频和视频声音，它给我们分开出来了。分开出来之后，我们点击一下这个音频的轨道，我们首先点一下音量，把音量调到最大。拍视频嫌自己的声音不好听，或者是不方便用。好，音量调一下，然后我们在下面找到声音效果这个功能，这里面呢有3个选项，一个是音色，一个是场景音，还有个声音成曲。你像如果说我们就是正常说话的话，或者是讲解视频的话，我们就在音色里面选。这里面呢有很多音色，你选一个自己比较满意的就可以。我们呢可以就是点击一下这些音色，然后听一下它的效果。你比如说这个紫薇吧。拍视频嫌自己的声音不好听，或者是不方便用自己的真人声音来出镜的话，如果说你想选择那种比较正常的这种解说的音效的话，我给大家推荐一个，你比如说你是女生的话，我们就可以选择这个 TVB 女生，还有甜美月月。再往下，这里还有个顾姐，再往下，这里有个语音助手。好，这几个呢就是比较适合于女生解说的音色。如果说你是男生的话，我建议大家就是可以选择，这里有个广告男生，还有再往下，这个台湾小哥、军事解说等等，大家就是可以点击一下这些声音效果，然后找到一个自己喜欢的、自己满意的效果就可以了。你比如说我就选择这个甜美月月，然后我们打对勾，我们听一下这个效果。拍视频嫌自己的声音不好听，或者是不方便用自己的真人声音来出镜的话，那么剪映有一个功能非常好的，可以帮助到。这样呢，我们声音效果制作出来的，它的这个音频，就是它的音频和我们说话的嘴型呢是完全同步的。哪怕是你就是在拍视频的时候有那种语气词啊，你比如说这个那个等等，它都是可以非常好的跟我们的嘴型完美的就是重合的。再或者呢，如果说你对这个效果，我们点击了这个效果之后还是不太满意，我们也是可以对这个声音效果进行调节的。有几个选项它是可以调整参数的，你比如说我们再点击一下这个音频的轨道，我们选择声音效果。如果说你是女生的话，我们就选择这里有个女生。拍视频嫌自己的声音不好听，或者是不方便用。好，我们点了女生之后，我们是不是感觉这个声音非常的假？这个没关系，我们再点击一下这个红色的小方块，这里有音调和音色2个选项，这2个选项我们可以对它调整参数。然后你比如说这个音调，我们往后给它拖一点。拍视频嫌自己的声音不好听，或者是是不是正常一点了？然后再继续。拍视频嫌自己的声音不好听，或者是还有音色。拍视频嫌自己的声音，拍视频嫌自己的，或者往前。拍视频嫌自己的声音不好，拍视频嫌自己的声音，拍视频嫌自己的声音不好听，或者
拍视频嫌自己的声音不好听，或者是不方便用自己的真人声音来出镜的话，那么剪映有一个功能非常好的，可以帮助到大家。好，我们这样听一下这个音调和音色，我们调整了之后，是不是感觉和我们自己的声音有点接近，但是又有一点美化我们的声音呢？大家如果说对这里面的音色不太满意的话，你可以选择这个选项，然后调整一下它的音调和音色。这个参数的话，我们可以就是上下拖动一下，看一下它的效果，一直调节到自己理想的这个效果就可以了。好了，这就是剪映的声音效果这个功能了。其实里面有非常多各种各样的音色可以帮我们来就是让我们来使用的。大家呢可以多点击一下，然后听一下这些声音的效果，选择自己理想的声音效果就可以了。好，喜欢我的大家记得给我点一下关注，看完视频别忘了长按点再见2秒，拜拜。